好看吗？你到底有没有感觉？给了你号码，怎么还不来电？Ring a ring a ring ring a ring a ring，会不会是你要响几声才能接？心跳的声音，砰砰中低音，怕铃声会停，赶快按下电话键，拉长耳朵，提高警觉，神经细胞全面戒备，你的电话绝不漏接。谢谢菠萝。没看见，没看见什么？我开了呀。觉得我大姨妈不来有点烦躁，欢迎富贵。双眼皮有点大，灯光问题。这样就不大了，不来确实有点大问题，对，推不下来。不是这种，咱真的别禁言，没有必要禁言，不要禁言，多大点事儿还要禁言？直播嘛，那会有很多种声音的，对不对？这谁禁的言啊？谁呀、啊？出来挨打！别说了，我的啊，不要禁言哈，这种没必要，对不对？行，没事没事，对，这种没有必要禁言，他就是口嗨一下，对不对？他又没有说黑我啊，或者怎么样。小事，对，咱们那个包容度稍微大一点，对。包容度稍微大一点，没事儿的。就其实你们要不要禁言，就完全看我反应就可以了，对。如果我骂他的话，就对，你们再禁言他，对。就是，对啊，我新买的口红，有光闪亮的。会反光的哟，不是以前那种哑光的，今天买的是布灵布灵的这种。可以禁言主播吗？那当然不行了，今天的口红好看，那肯定啊，新买的呢。不是没涂匀，它是反光的地方会白。嗯，灯光效果太好了，直播间。没什么味道，就口红的味道。能申请禁言主播？嗯，当然不可以了。我今天就是我在直播间换衣服嘛，然后就是换来换去我不知道穿什么，然后就穿了一身运动装，然后我刚把裤子套上，就发现我直播间突然开始有人点关注，我他妈就在想，我说不会我刚才什么时候把直播间打开了吧，然后我的心砰砰砰的跳，一看哦没打开啊，吓得魂都没了，你们知道吗？
真的，我真的刚把裤子套上。啊，我今天就不去猫哥那里唱歌了。对，我今天去猫哥那里上上牌子。别说，还挺想看。别想了，你们看不到的，别想了。谁说不是呢？差点失业了。欢迎瑞瑞。歪歪的还有麦序上的人说一声啊，当你唱歌放伴奏的时候，只要公屏上都在扣一，那就是有伴奏，如果公屏上大家都在扣二，那就是没有伴奏。能这个我跟大家说一声。哎，我这礼物栏怎么刷新不出来呀？今晚夜色那么美，很远的陈吉挨着江宁了，要穿过整个建立，哎，有点远呀。我开车的话200多公里，开车的话，国道不是那个高速啊，一走啊，下面的话省道一走啊，差不多3个小时。因为这段时间这边的话又是修路。为啥用个柚子呢？我用了柚子吗？我肯定要在直播间换衣服啊，我这衣服都在直播间啊，对吧？那我总要看这个衣服它换好了，它在镜头里好不好看呢、啊、镜子里看到的跟直播间看到的不一样啊。我衣服都在直播间，就是在你们看不到的地方，就这边有一堆，然后这边有一堆，就这边一堆那边一堆。不是，我要是拿个东西挡住了，我镜头我还怎么看得到呀？就是要看镜头呀。我怎么换一件，然后把镜头拿下来，我把镜头盖子拿下来，我看看好不好看，我说不好看，我就把它插上，然后我再去换。谢谢小王给小王的猫耳朵，这猫耳朵咋没特效呢？换衣服当然要看啊，那你出门之前不看看吗？你出门之前不照镜子吗？这不都一样吗？欢迎欢乐马，欢迎爸爸。哎呀，我先到，万万没想到，他让我那一个人到，哎，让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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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事没有事，我们金光闪一闪，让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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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麻烦了、没有必要、啊、这是小圆啊。笑死。好，把叶子勋这个臭流氓把他禁言。哎，这特效来的也太慢了吧。啊，我就不去歪歪了吧。可是我不知道，我说我不知道我要唱什么。猫哥叫我吗？这歪歪房间号是多少呀？当然不可能不给猫哥面子呀，怎么可能不给我猫哥面子呢？433670，等一下，我登一下我的 YY 哈，大家稍等一下。433670还是上次的那个吗？舞蹈我就先下场了。
好，哎，好嘞好嘞好嘞，啊，真的是圆圆子啊。好，我先给他移出去吧。喂喂，猫哥好。哎，你好你好，这个今天晚上给大家带来一首什么歌？刚才那个前面那个女小姐姐把我要唱的歌唱掉了，本来我也想唱野狼 disco 的、哦、你也想摇头来着是吧？对对，那我就换一个吧，因为前两次来我们猫哥大舞台也是准备了这种气氛的歌，今天走个心情。好多人呀，我给你们看一下好不好，超多人呢。哦，这首歌我听过，这首歌超多人，真的、嗯、我都不想往下翻了，根本翻不动、哎、呀，超级多。都不认识，那肯定有的是不认识的呀。主播可以插队吗？这样好吗？宝哥什么时候唱歌呀？我好像听你们说，上次宝哥唱歌的时候，上次猫哥组那个曲的时候，宝哥就去了。可以插队吗？这样好吗？现实把头低下，我因为我并没去啊，能学会虚假。唱一首。怎样才能够看穿面具里的谎话？你要听什么？别让我的真心散得像沙。如果有一天我变得更复杂，还能不能唱出歌声里底？这质量这么高的吗？哦，小心衣服，这不是在给你们谋福利吗？没事的，丢的也是我自己的脸，没事的。贝贝听什么呀？咋不说话了呢？最近我这超管来的是挺多的。刚看见我入场了吗？是的，是的，我到了。今天的眼线是调上去的。微微呢？他不是说要听歌吗？他咋了？这是网卡了还是咋的了？还是弹幕被吞了？妈的，难小了，妈的，把这个十一级粉丝牌的这个八零后隔壁的小王给我禁言，他居然说我小，来给我禁言。你要听什么？你上次那首哪一首呀？记得吗？不记得哪一首？一条路走了几遍。啊！真的疯啊！妈的，人家开玩笑的，我靠！我他妈开玩笑的，你们真疯啊！我靠！我去给他放出来！可算得到机会封人了，是不是？哪个房管这么不懂事儿啊？那我笑着骂着，跟我喊着骂能一样吗？对不对？
怎么又把他禁了？哪一首呀，贝贝？你就不能直接说出来吗？你就非得让我想，我这哪里记得住呀？谢谢用户哥哥的办卡。我不记得名字，那你记得调调吗？你给我发个语音。名字很长，名字很长。展开晚霞褪去，月光会亮起来，一直在，一直在梦的口袋。歌词是什么？你总记得不？只要不是渣渣兽之恋都可以。我今天好看吗？上网搜的词儿，上网搜的词儿，上网搜的词儿。我不记得了。腮红打的不多，不多，没什么颜色的，就一点点。我不记得了，不以为。欢迎肥。在想你啊，在想你，在等贝贝找歌。再眨一眨眼，飞就要八十级了。
眨眼眨的有点久，可还行。你他妈说的不会是巴连莎吧？哦，应该也不能。对啊，那他不知道这两天应该又抽了吧？撒网，嗯。什么是巴连莎？不懂，不懂，不懂，别问。那贝贝说的嘛，他就不太好，他发现歌词有点儿，点点点点点儿。我想来，我手都有六六六，来。你疯了吗？你想让我给你唱巴连莎？你疯了吗你？你疯了吗？哇，出了出了！哇，出了出了！谢谢微醺的豆雨六六六！哇，出了出了！哇，亮了亮了！哇，舒服了舒服了！谢谢微醺，感谢微醺。朴老师也去唱歌吗？我已经到位了，谢谢路飞的大气。对，他这是第二发出的，哇，好白哦，天哪，第二发出的，你信我，第二发出的。北极光和王子玫瑰会是谁呢？不知道哦。我这有记录，第一下是许愿流星，第二下都有六六六，然后又是许愿流星，然后又是许愿流星。是的，得到斗鱼六六六，并且成功点亮了。就点一次没亮嘛，很正常呀。好白呀，豆爷六六六居然就这样出了，嘿嘿。背包有吗？会得礼物吗？是什么意思呀？嗯，等一下，不知道到什么时候哎。这个好像排的蛮久的。北极光怎么没人？就卑微自己抽了一次啊。背包没有，有概率的哦。两发北极光没亮。
闪烁的星是夜空的心跳，也是属于你的暖色调。你有满天的星光放出讯号，世界瞬间就明了。温暖放在你手心里融掉，散落在我心中。哦，亮了吗？亮了吗？哦，没亮哎，真是太可惜了。谢谢谁的背景光。亮了吗？亮了吗？哦，没亮哎！妈的，我是不是卡了？真的没亮啊！无语子呀！咋的了，微醺？不是北极光怎么这么费劲儿呀？想不通。我会心安理得的接受你骂我的。咋回事呀？谢谢周先生，还有没有抱的冒险家？想看跳舞吗？等一下好不好？不急不急，今天跳舞会比较少哈，今天没啥活动。然后大姨妈又来了，肚子疼，也不是疼吧，就感觉腰酸酸的，没力气。昨天酸了一个晚上了。哎呀，你个六级的号，你怎么逼事这么多呀？一会儿说要想看跳舞，一会儿说衣服不行的。你咋那么多事呢？欢迎三儿。你不是一直都是在山上的吗？这个直播间不是有没逼，兄弟们。其实你们看到今天有一个这个日榜一的万元榜，看到没？我啊，你都进来半个小时了啊，我没看到你啊，三儿。对，然后我昨天对自己买了两个飞船，妈的没亮，妈的。对，我很心塞。我现在非常非常的后悔，我又没有在我直播间，不对，我都没有在我直播间的，我都没看我直播间，当时不是跟我说完了之后我才去看的，说明这个直播间我还是要在的，我不在他不忘的。心都要碎了，三儿，这郁闷了一个晚上，妈了个劲儿！亮了都算了，没亮。没有人在操作北极光了吗？
那我在我直播间，我还没有把电脑关掉，我还在我直播间呢。两回过平行时空，藏着约定，给我扒黑了。完了呀，我的肥又黑了。有那钱给我发发红包不好吗？谁说不是呢？有那钱给你堆一堆天使之恋的进度条，它不好吗？白给。白给了，谢谢周先生的舞蹈家啊，冒险家。其实不是呢。这么快乐吗 谢谢肥，感谢肥的荣耀王冠，谢谢肥的荣耀王冠。哦，点亮了耶！复赛很好进啊，六点，七点或者八点的时候。抢一个小时榜一就可以了，两个超火一般也就能抢下来了，便宜的时候一个超火也能抢下来。对，今天没有活动了哟，明天可能才会有武林大会的活动，而且我不知道我进没晋级。是的，人还是要乐观的。进复赛，我说的也是复赛啊。啊，你说进复赛哦？那复赛那可太好进了，那现在这过不过的都能进了呀，这个太好进了，这还用进吗？这？我没飘啊，这有什么好飘的？前三十名哎，你们要想，这是在一个区里面的前三十名，而且怎么说呢，它不是所有的主播都在这个区里面的，知道吧？也不是说所有区的主播都在这个的超粉团里，知道吧？对呀，这个超粉团的这个任务就是大家就日常打卡就顺手就过了的事情。对，他不是说啥呀？
是情人还是朋友，爱你是否不该太认真。 That's why 一成慢不慢这首歌去去煤气吧好吗？一个憧憬与多么奇妙的际遇，翻越过千面山顶，层层云顶，绿光到哪里，触电般不可思议，像一个奇迹划过我的生命里，不同于任何意义，就是绿光如此的唯一。跑啥啊？哎，不是我直播间黑马，那我绿一绿嘛。不会结束 ，Great life，In my fight， 遇见了一个传奇。如此熟悉，在天空里的精灵，手一手 Listen to me， 有一道绿光，幸福在哪里，触电般不可思议，像一个奇迹划过我的生命里，不同于任何意义，你就是绿光，如此的唯一。张韶涵那个绿绿的歌，欧若拉，好，来一首欧若拉。你们得要터린수들때터린수들때버터민베일은더대수드민이지민사나겠다再忍一忍三三我的小三儿再忍一忍。神秘北极圈，阿拉斯加的神殿，谁的脸出现海角的天边？忽然的瞬间，在那遥远的地点，我看见恋人幸福的光点，灵魂在召唤。唱着古老陌生熟悉的歌谣，天空在微笑，我的世界缤纷闪耀，爱是一道光如此美妙，指引我们想要的未来，魔力北极光，奇幻的语言，赶紧去找我肆意的爱，爱是一道光如此美妙，照亮我们勇气的未来，魔力北极光，奇幻的语言，原来就是听吗？多好听啊！是的，不唱了，要唱不上去了。是的，不唱了，要唱不上去了。没有破音啊，我只是没唱上去而已、啊。
会唱八连杀吗？会呀、啊。啥不会呀、啊？哎呀，不唱歌了。那什么，爱情转移什么？我也不接受你的推荐。不可能的，卑微，别想了。不可能的，别想了。谢谢飞的幸福券。确定，我确定。这样，我们交换一下，交换一下，卑微。那个，你数个鹅，我给你唱八连杀，你觉得怎么样？好不好嘛，卑微，求求你了。怎么了？这么黄的歌都不止，都不止你为我数那么几遍鹅吗？怎么了？是吧？我也觉得可以换。怎么了？哪有房管不数鹅的？谁说不是呢？主播不会富士山下。撕下来，是我肯定是说撕下来啊！你现在就发给我，快点，不然我都没心情直播了。哎，快点！真的真的，我惦记一整天呢，快点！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轮到我唱歌呀，我不知道呀。什么不要？什么不要？王八蛋是不是想了我先给你唱完了，然后你他丫的放我鸽子，是不是？别想了。原来私下都是这么黄暴的吗？欢迎神叔，唱了欧若拉也不买，赔钱！妈的，叫贝贝给你赔钱，他让我唱的。贝贝赶紧给他赔钱，你看看你。你看你选的歌都没有把我直播间的唱白，你看，给他赔钱。都赔一点啊、哦。私下上是不是拿我们当外人？是。是。因为私下要电影了啊、哦、你怎么知道，你怎么知道我私下跟他们要电影了，你怎么知道？是不是我们家那个狗房管出卖了我？谢谢肥的小鬼飞了鸡，感谢肥，谢谢肥的小鬼飞鸡。你妈退钱，对，微微赶紧退钱。我那搞黄色，我又没有在直播间要嘛，那我私下要一二不可以哦？不行呀，咋了嘛？火箭加微信吗？是的哟，超级火箭加微信的。发生了上面，发生了上面是什么意思啊？贝贝，超管这个主播是通话没用，超管我没用，我哪有，我哪敢，直播间要也不是不行，直播间要也不是不行吗？有吗？
给我发点儿。看阿姨去了，不要嘛。你再看看你的大码子好不好肥？你再看看你的大码子嘛，看看你的大码子肥。大码子今天大不大肥？你看。怎么了肥？不喜欢看大码子的容颜了吗？肥怎么了？不爱你大码子。没干嘛，没干嘛，找臭网干嘛？我没干嘛，你们干嘛？哦，大马子已经交过粮了，那你缓一缓再去小马子那里，我怕你身体不好。嗯，对，那你等，缓一缓再去大马子小马子那里。不去小马子呢？那去哪儿呀？他有哥哥味，是吗？那不像冰冰，好羡慕你的小马子，我都有哥哥味，不像冰冰，没有什么哥哥味。啊，你去阿姨那里摇头，好，要注意脖子哦，宝贝快去吧，要注意脖子哦。哦，今天晚上还没跳舞呢，茶是的，这是一款冰冰牌绿茶。哦，怎么了，卑微，怎么了？这个时候就不要叫我憨憨了。这个时候怎么叫憨憨呢？多破坏气氛啊！这种时候要叫宝贝。哥哥自己都没人喂，有没有哥哥喂喂我直播间的哥哥？有没有好哥哥喂喂我直播间的哥哥？我直播间的哥哥都要饿死了。宝贝，怎么了，贝贝？为什么发省略号？怎么了？怎么了？我没有开车啊，我开什么车啊？你们不要冤枉我啊！你们这些牙签，我要和奶奶去找你妈妈呀！不要逼脸了呢，哥哥们都面黄肌瘦了吗？天哪，好惨呐、啊！我得换一批哥哥了。真是吃饱了，三儿吃得很饱，非常饱。晚上吃的鸡，晚上吃的鸡。吃啥？吃啥？吃的鸡呀、啊。不是你们的思想，你们在想什么？我只是吃了一只鸡而已。大吗？都切碎了，都切成丁了，你问我大不大？炸鸡呀、啊！炸鸡被切成丁了之后吃的，对。丁多吗？那一份饭那不多，会被投诉的吧？啊、童子鸡嘛，啊，那倒也不是啊。谢谢用户哥哥的锦鲤卡，这锦鲤卡又是哪里来啊？我要是把我家鸡宰了，我主要喂呀，我也不会做呀。又炸又切，是的，是的，没有番茄酱。我不喜欢吃番茄酱的，谢谢烟雨朦胧的办卡，谢谢烟雨朦胧。你上次过来送办卡的时候，我也觉得你这个名字好神奇。
那谁喜欢童子鸡呀、啊？你喜欢童子鸡吗？说吃的呀，我还能再说什么？这在直播耶，你们在想什么？我就要了一份炸鸡饭，你们在想什么？垫了一点点，垫了一点点，没有一脸无辜啊。我当然一脸无辜啊，我能不无辜吗？我以为是烤青的，你咋不说是白切鸡呢？对啊，我就垫了一点点，一点点。就是啊，人家吃个鸡怎么了嘛？垫了垫了一点点，对，除了你们能看到的，这底下都垫了，对。别问，问就是对 A， 问就是没有。干嘛用袜子垫啊？没有钱买胸垫吗？没有钱买义乳吗？用要用袜子垫，这么穷吗？什么垫肚子？用毒、啊？对，要垫到 A 加。你说的对，你说的对。哎，我的腰好酸呀！我的天啊！啊！欢迎这边。欢迎这边来按摩呀，精油按摩吗？昨天干啥了？没干啥呀，就今天从榜一家走的，没干啥。发出什么声音了？我什么声音都没发啊！你们干嘛？你们今天好奇怪呀！看来昨晚不应该弄那么晚的，就是说啊，把两个麦都是老色皮，也不一定吧，也有的是小的，对，也有没有那么老的，其实。很有效的划水，我觉得。嗨，小姐姐 hello, 你好。Hello。我们玩什么？跑步啊，浅蹲，都可以。浅蹲吧。好。好，惩罚我们挂个弹幕好不好？太好了，太好了。行。一般穿短袖的你都划过去。为什么呀？是的，所以我的姨妈要来了。是的，平时就是哎，看来还是不能。兄弟们，鱼丸破破蛋了！兄弟们，你们在等什么？肯定很多人。谢谢守护，感谢守护的永恒战舰。大家送送人头吧，我们把五星的人头凑一下，兄弟们。看破不说破，有没有哪个好哥哥追一追的？跳舞就冲，那你别冲了，你真烦。
眼睛奇怪是因为这个灯是从上往下这样的，避开这个灯就不奇怪了。谢哥请的赞还有吻，谢谢我们家哥请的班卡。我的肚子在这里，你是怎么看到我的肚子的？我都看不到我的肚子。今天应该不太会跳，对，让你们失望了。我的大姨妈要来了，我的腰很酸很软。谢谢我们家哥请的三张办卡，大家有大气的，我们送一送大气哈。方便的哥哥，我们送一送大气。谢谢我们家哥请的四张办卡。然后没有喂鱼的，我们喂喂鱼。你们召唤一波小鲨鱼。谢谢河马的荧光棒。袜子垫肚子了，推给你大蛇。我这是要坐下呢，还是就站着呢？你坐下吧。先去洗澡了。好，我怕我蹲着吧，我怕我一坐下，我马上又要站起来。感谢守护，谢谢守护的花花纹的花纹车。你看，我就说吧。谢谢守护，感谢守护。不做是明智的。裤子咋了？裤子不犯规呀、啊？谢谢守护，感谢守护。我人头凑够了吗？妈的，怪兵器五百个人，凑十五个人头这么难吗？哇，突然间好凶啊，小姐姐。是的，我是这样的。你可以去买啊，你可以去背包买人头啊。不想买，你让他们走吧。这么难吗？都很便宜的。一毛钱的大气都不给我，还说爱我。吓呆，我刚刚也吓了一跳。谢谢瑞卡的恢复药水，感谢大家大气，毫无征兆的就生气了。我真的我不凶一凶他们，他们真的无动于衷。凶得出来也是好的。生理期的女人不能惹，你看这里有个老实人。谢谢大家的大气哟、哦。我们家有没有人冲一冲啊？我们差的不是很多哟。就是好好跟你们说话，你们不搭理我，非要跟你们吼一句。我们没有差很多哟。对不起，兄弟们，我的大姨妈这两天快来了，我的脾气不是很好，大家见谅一下。以后如果你们交了女朋友，如果她跟你们说她来大姨妈了，就是尽量能躲多远就躲多远吧，离她远一点。确实是，大姨妈那天真的是欢迎米露。对，但是如果说你们女朋友真的来大姨妈，然后你们躲远了的话，那你们可能也是离死不远了。造起来啊，主播，造不起来呀、啊，虚弱呀、啊。谢谢。有没有人推推塔呀？感谢君子的大血瓶。有人推个塔吗，兄弟们？欢迎小汉堡。同问同问，谢谢周先生的冒险家。没有人推推的吗？谢谢好乐，感谢好乐的666，感谢周先生的9级粉丝牌。有人推一推吗？等会儿就拉黑好吗？不好，三儿不好。啊，鱼丸推塔太帅了，太帅了。我们休息吧。啊，谢谢小姐姐。不客气，现在都是主播心疼女主播，没推塔都让坐下，水友反而不心疼啊。女主播，对不起，操管，对不起，
对不起操管，是我的胸太大了，对不起，我这就整改，我马上整改。对不起 sorry 呀、啊、最近好像操管很严。是的，我快没活路了。不是水友一边说我说我对 A 超管，一边警告我声威，我他妈真是。小姐头发是接的吗？没有，我自己的。嗯、哦，哎，前面好短，后面好长。啊，这没有刘海，刘海长长了。哦哦有没有人管管我？我们只差一百块钱，有没有好哥哥众筹一个飞机的？谁知道他怎么那么快啊？我们今天要不就这样吧，我实在也是不想拖这个了。很难哦，做女主播很难哦，做性感女主播很难，做不性感的女主播更难。不，我想性感，我的弹幕不允许我性感，他们只会说我是儿童车。我觉得你一看就不是儿童车。是吧，我怎么看都不会是儿童车啊。是吧，蛮有女人味的呀。我才是儿童车，我车都我都不算是个车，我去。真的，我顶多算个椅子吧。笑死了，对自己定位还是挺清晰的，我觉得我一天天。妈的，什么叫为什么那么平会有沟？你什么意思？你瞧不起超管是不是？超管都警告了声威了，你他妈还在说我平，你是不是傻？我随便想。谢谢我心的花束。属实很有性格。这根牙签。他们说我小，我就骂他们是牙签。有没有人？超管，他们说你超管，你快过来把他们封了。有没有人管管我？我俩确实还算不错的。有没有人管管我呀？我们一个飞机就能偷了他，谁说不是呢？兄弟们，赶紧补补尾数吧，再来两颗鱼丸，兄弟们。有没有人偷一偷？会有奇迹吗？会有照亮我的一束光吗？这颗鱼丸来得好啊。因为是前头枪，太对了，谢谢周先生的冒险家。有没有人管管我？冒险家怎么死点不出来啊？有人管一管吗？哎，我们挂什么弹幕？小姐姐你说。不挂弹幕了，发体罚你吧，好不好？体罚你，罚一下，还是要罚一下。我们啊，怎么一个深蹲，意思意思算了。好的。不跳舞的话 ，GG 的快乐要没了，是吗？谢谢小姐姐，那我先走了哟，拜拜哦，拜拜，谢谢连麦。追随着笑声和马蹄。找到你，最光荣的牺牲。我要唱这首歌。准备好了吗，兄弟们？
警告我声威，一直去，我还没唱呢。沉睡了千年的身体，誓言已凄凉的叹息，解开咒语，遗忘的剑被谁封印，醉醺的笑声和马蹄，找到你最光荣的牺牲，是英雄的宿命，挥剑的瞬收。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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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就算了，我们给大家跳个舞。对，跳个舞跳个舞，但是跟大家说一下，今天因为身体的问题哈，就是对，我只能跳一点轻松的，大家不要介意哈。对，反正你们也是白嫖，你们要是介意你们就出去啊。对对，你们介意你们出去就好了。太对了太对了，这个歌的名字叫《杀破狼》。
今天身体状态不太好啊，大家随便看看吧。谢谢我的舔狗送来的缤纷飞车，感谢我的舔狗，欢迎天籁之音朴雨斌。我就要穿这个，大大，我就穿，我就穿。舔狗真的要舔到吗？你问问他呀。妈的，我的腰好酸呀！这最近的歌单都怎么了呀？微轩晚点要来学习如何打冰冰吗？为什么？幺三是要来姨妈了吗？是的，是要来姨妈了。他要在云顶吹我，就他切。哦，那我不登云顶了。哦，啊，我不登了嘛，我不登了，我不玩了，不行吗？我不玩了。今天开播之前他不是更新了吗，我玩了两把，妈的两把都是第五，妈的不玩了。你妈跟冰冰是同一个人呀，是同一个地方的人呀，跟冰冰一起从娘胎里出来的人呀。打不过就怂，哎，你说的对，你说的太对了。算了吧，微醺，不要吹牛逼了，真的不要为吹牛逼了，微醺。谢谢好男人的大气，你真是个好男人。不要再吹牛逼了，当着这么多人面，我都不好意思下你的脸面，知道吗，微醺？嗯，来姨妈了还播吗？嗯，应该会播的，可能会吃点药。对，看吧，如果那个。武力全开的那个活动选上了，那我就播；没选上的话，我就在家躺一天。听说微醺被单杀，是的，没错啊。没有被单杀的那个是我妈的，我玩了一个寒冰，他在玩瑞兹，然后我们两个一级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打他，然后后面我飘了，我就闪现着越塔杀他，然后被他打死了，他还剩了一点血。不是，难道谁打云顶不是一只手吗？难道要加张腿吗？微信，你们不要逼我把你的好友拉，哦，不能拉黑，不能，我靠，你三星的大虫子啊，疯了吧？你是疯了吗？你真有那狗命啊，妈的三星大虫子，你真的是有那个狗命啊，天哪。朴老师身体不舒服，
对，把外卖这个拖了吧，他们又老超管又警告我，超管一边警告我声威，我一边还要被你们说对 A， 我真的就后来想想那算了，别受这个委屈了，要不还是穿一件吧。三星卡莎很难吗？我不知道卡莎值多少钱耶。五倍感呢？不是，他那个钱是游戏里面的钱，就是他会游戏里面他会给你钱的，贝伟，然后你要用他给你的钱，然后你去买卡，对，你有钱了你才能刷卡，然后这样子。可以点我吗？可以呀、啊。三个飞机点我，可以呀、啊，可以呀、啊。哎，欢迎幻想呀！嘿，你什么时候来的？刚进来吗？我唱首歌欢迎欢迎你吧。欢迎欢迎你，别怕，别怕。
It's crazy. It's crazy. Come on, come on. Yeah. I wanna tell you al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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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etting sweeter and sweeter, like a night to a day.